皇帝。皇帝25子，其的姓者14人。皇帝居轩辕之丘，而娶于西陵之女，是为雷祖。雷祖为皇帝正妃，生2子，其后皆有天下。其一曰玄霄，是为青阳，青阳降居江水；其二曰昌邑，降居若水。昌邑取蜀山。是女曰昌蒲，生高阳，高阳有甚德焉。皇帝崩，葬乔山。其孙昌邑之子高阳立，是为帝颛顼也。帝颛顼高阳者，皇帝之孙而昌邑之子也。晋渊以有谋，疏通而知事，养才以任的。宰时以象天，依鬼神以治义，治气以教化，邪臣以祭祀。北至于幽灵，南至于交趾，西至于流沙，东至于盘木。动静之物，大小之神，日月所照，莫不抵数。帝颛顼生子曰穷禅。颛顼崩，而玄霄之孙高辛立，是为帝喾。帝喾高辛者，皇帝之曾孙也。高辛父曰乔吉，乔吉父曰玄霄，玄霄父曰皇帝。自玄霄与乔吉皆不得在位，至高辛即帝位。高辛于颛顼为族子。高辛生而神灵，自言其名。普施利物，不逾其身。聪以知远，明以察为。顺天之意，知民之急。仁而威，惠而信，修身而天下服。取得之财而节用之，辅教万民而利惠之。立日月而迎颂之，明鬼神而敬视之。其色郁郁，其德夷夷，其动也时，其复也是。帝喾盖执中而遍天下，日月所照，风雨所至，莫不从服。帝喾娶承封氏女，生放勋；娶居兹氏女，生智。帝喾崩，而智代立。帝智立，不善，而帝放勋立，是谓帝尧。帝尧者，放勋。其人如天，其知如神。就之如日，望之如云。富而不骄，贵而不疏。皇收纯衣，铜车乘白马。能明训德，以清九族。九族祭祀，遍彰百姓。百姓昭明，和万国。乃命西、河、